天冷戴美瞳好疼，这两天皮肤状态还不错，冬天面霜抹紧点哦，绿色粉色隔离掺在一起用效果更好，遮瑕提亮，请肤白的自然，前方预警，不想说话，该继续还得继续，粉底一年四季用都好用，自带磨皮效果，每天都会定妆涂色的，真是耐用，眉毛按照自己眉形随便画吧，眼影黄色红色绿色叠加另一个感觉还不错，这个眼妆我很喜欢，只要睫毛翘起来，眼线想多长都行，口红我最喜欢安息，散发着高冷的感觉，新机制来两个，